我已经没事了，兄弟，哭出来就好了。哦，克里克特。嘿，爸爸，怎么了？我的天哪，这是我的故土冠！哦，爸爸，我爱你，我爱你，我爱你！啊，你们快看呐，绝对令人非常震惊。现在让我来呼吸一下专属故乡的清新空气吧。等等，不，你不可以。那不是我的故土冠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真的很抱歉，儿子，我在打扫卫生的时候不小心把真的打碎了，我应该在事发时就告诉你的。哦，没关系，乡下是我的一部分，对吧？我不需要一个罐子来提醒我这个。嘿，你猜怎么着？我想到了一个主意，我们两个来一趟公路旅行，怎么样？ 到了，嗯，我们的老房子。好了，泥土可不会自己跑到罐子里。哎，克里克特，你过来一下。好啊，怎么了？我刚刚萌生了一个疯狂的想法。